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权。首先我要跟大家说一声谢谢大家对那个九运的视频非常的支持。5个你需要知道九运的事情。如果大家还没有看这个视频的话，你可以点击这里，我会放这个链接在这里。那在那个视频里面我就有看到很多人提问，说要怎么找出你家的方位在哪里。因为在九运我们最重要的一个方位是南部，那我们要怎么找到在我们家里面南部是在哪里呢？那我今天就来为大家解答这个问题啦，因为我用文字来解答的话会可能比较不清楚。那今天我就直接拍一个视频来教大家要怎么找出家里的8个方位。那你在做的这个步骤在所有的风水分析，就是你要分析你家的风水的话，通常这个就是第一步，你要先知道你家的不同的方位在哪里。所以如果你这一次做了一次的话，其实你以后也不用再做了，因为你以后只要直接参考你现在做的这个画出来的方位就可以了。那当然，如果你要最准确的话，你当然是找一个专业的风水老师来帮你做啦。那我也是可以教大家要怎么做这回事，那你也可以自己来动手做 DIY 一下。那首先呢，你需要先准备几样东西那第一个最重要的其实就是你家的平面图。我知道有一些人的家可能比较历史久远所以他们已经没有平面图了。那也没关系，你就找一个方向感或者画图比较厉害的人来帮你大致画一下，尽量的准确，尽量还原你的家的那个不同的位置。如果有的话，当然就是最好啦，因为这些都是按照你的家的实际的比例来画出来的。那通常你跟你这个家的发展商或者那个建筑商拿，他们通常都会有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来画你家的8个方位。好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平面图的样本。OK， 那第一件事呢，你就要先看，因为你看到这个平面图吗？它其实不是一个正方形，它不是一个长方形，它是有一些这样子的缺角。OK， 那你要怎么做呢？其实你就是要把你家的平面图把它补完整。把它补成是一个正方形或者一个长方形 ，OK， 那你就要这样子做 ，OK， 你就可以这样子，好，我这样子画，好，这里的话呢，这里是阳台，那这里 AC 代表的是空调、冷气机。就在分析风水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不会把这部分包括在里面，但是因为我们现在要把它变成一个正方形，所以我们也要把它画进去，因为这刚好是在这个正方形这样子。OK， 所以你看到吗？我们现在已经把它变成一个方方正正的一个平面。好，那第二步呢，我们就要找到这间家的正中心。那怎么找呢？我们可以通过2个对角线，这里到这里的对角线，还有这里到这里的对角线。好，这2个对角线呢，就可以给你找出大致你的家的中心点在哪里？那你有了这个中心点过后呢，你的第3步其实是要到你家的这个地方，然后打开你的指南针。那通常这指南针你可以用你的手机上面的指南针，或者你要有那种实际的指南针，或者那种风水的罗盘也是可以。那我们当然普通人的话，我们直接用手机就可以了。你在这里打开你的手机，然后需要注意的一点是，你这里附近不要有太多的其他的电器干扰，好像其他人的手机电脑或者一些冰箱，或者一些电器啦，总之是家里大型的电器，因为通常这种的电器会影响
你的方向的准确度。你可以找出哪里是东，哪里是西，或者哪里是南，哪里是北。那假设啦，我们现在来假设，就是这里是南的话，这里是正南啊。OK， 那我们要怎样标记呢？现在就要出动另外一个东西，其实就是这个打印版的罗盘。那这个东西啊，是我在购买一些风水书籍的时候送的啦。那如果你们没有的话，其实你们可以上网上去 Google 去搜寻一下，其实就有了啊。你们就找到适合的，要有度数的，要有刻度 ，OK， 然后有方向，然后你们去把它打印在一个透明的纸。你去那种打印店，你说要把这个打印在透明的纸上，然后你就可以把那个透明的纸放在你的家的平面图上。那你就可以看到它是在哪一个方向啊？打比方，这里是你的正南的话，我们就把南，这里是南 ，South 是南，我们就把它对准这个南。当然，我们要更准确的话，我们需要知道就是这个度数到底是多少啦。它可能是这样子的南，也可能是这样子的南，又或者它是正南。那你这样子的时候呢，因为你已经有这些，你看到这个已经画好8个方位了吗 ？OK， 所以你就可以在这里把它标记出来，因为其实我们现在是要把8个方位都划分出来。这样子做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这些线都连起来。OK， 你就把你的家已经画成了8个方位。接下来一步呢，就是把不同的方位标记上去。那我们刚才已经说了，这里是正南嘛。所以呢，这里就是，这就是东南 ，South East， 就是正南的话是 South，OK， 然后这里的话就是东 East，OK， 再下来的话就是 North East， 就是东北 ，OK， 那这里呢就是北，然后这里呢就是西北，然后这里是西。然后这里呢是西南。好，那我们就完成了这8个方位的标记，所以你就会看到这个家的正南是在介于客厅还有餐桌的这个范围。OK， 所以如果按照我上一个视频谈的话，就是你这里的话就尽量不要有太多的杂物，然后同时保持干净。然后最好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，你要来工作啊，或者学习啊，都可以，其实是很好的。那我们可以再继续举多一点例子。拿到你的平面图的时候啊，你就要把它补满，就是补成一个正方形或者长方形。然后通常呢，阳台啊或者外面的这些范围呢，我们都排除在外，我们都不需要。所以我们这里就这样子补，把这个补起来 ，OK。然后我们这个不要嘛，所以我们就只是直接到这里。那接下来呢，你就要找到这个家的中心点，那你就要通过画这个对角线。如果你怕看不清的话，你可以其实画一条线也可以，但是我不要弄到太混乱这个平面图，所以我尽量只是画一点在这里 ，OK。然后这个呢也是，好 ，OK。所以呢，这个就是你的中心点，这里。好。那下一步呢，你就是要来到这个地方，
你的家的这个地方，然后打开你的指南针，然后你找你家里面的一个定点，其实是很容易的啦。举例说，你站在这里的话，你可以望向这个窗口，就是这个窗口，这个是一个客厅外面的一个窗口，你就看向这里，然后你看你的指南针在这个方向的时候，到底是什么度数，它是什么方向，然后你把那个度数记下来。好，我们举例，如果它是310度啦，那你就回到来这个平面图上的时候呢，你就把你打印的这个透明的罗盘放在你的平面图上面，然后找到310度，这里可能比较小啊，你们看不到。那310度，它其实就是指着310度这里上面。那你摆好了这个过后呢，你就把8个画出来。OK， 那你这样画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些线连接起来。好，那你就现在就已经画出来了。大概310度呢，它是一个西北的方向，西北是 northwest。那你就按照这个罗盘上面的，你就把它标记下来，这个西，然后这里是西南，这里是 southwest， 然后这里是南 south， 然后这里是东南 southeast， 这里是东 east， 这里是东北 northeast。OK， 然后这是北 north。OK， 如果你看那种风水罗盘的话，其实是有24个方向的，我们不需要这么仔细，我们其实只要8个主要的方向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就成功的把你家标记出来不同的方位。那我们配合上一个9运的视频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你的家的南边，你的南部，这个 south 是在这里。那大家有看到有什么问题吗？大家有看到什么问题吗？对，其实这里啊有一个很大部分的空，我们叫缺角，缺了一个方位这样子。那当然，其实你还有一点点啦。这个家的话，它还有一点点在这个餐桌这里，所以还不完全是没有。但是因为这个没有的部分大过这个一点点，那所以我们通常会讲这个家缺了这个南的这个方位。那所以在9运的话，这间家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接收到这个9运的这个气这样子啦。好，那我们这期视频呢就讲到这里。那大家如果有什么不明白的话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，我会尽我的能力用文字来跟你们解释啊。其实你们参考这个视频的话，你们基本上都已经可以自己 DIY 自己动手把你的家的8个方位都画出来。好，我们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这种关于9运的内容的话，也欢迎留言让我知道，还有分享给你的家人朋友，让他们找出接下来20年最兴旺的一个方位在哪里。希望呢我的今天的分享能够对你们有帮助。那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